就想着就问他干什么呀？这孩子，这孩子就不说话啊，虽然在外边上班，回来跟父母没有交流。结果后来我发现，他咬得非常的陶醉，咬得我也很舒服。哎，他咬的那个真的很舒服，你知道吗？就是你一躲，肯定就是疼了；一不动啊，他咬的那个力度吃的可好啊，吃的那个紧的可好，那力度大。这个呢，我一直是个谜。然后来这孩子慢慢的，他又咬又亲的，慢慢的他跟他妈妈说话了，啊，慢慢的自闭症好了，阳光的孩子，啊，脸色也红润了，脾胃也好。其实我们男女谈恋爱为什么要亲吻？这也是我们性那个敏感点，为什么要接吻呢？一接吻是不是这激情更来了？他就是在开发自己的性能量，他没有用下肢啊，用他的生理器官，用他的那个性敏感点去开发。孩子，你给他揉揉，他能量强了，他想着开发了。孩子上边摇摇，你听见，哎呀，舒服，舒服的陶醉陶醉。其实他已经有那种性的启动。那时候我还是个谜，一直到2010年，我在这个四方这儿听了那个咱国家性与婚姻、爱情性与婚姻那个心理学那个老师丛中教授在这个课上讲到。小孩的本性从什么时候开始会出现什么现象？我忽然我开了，我说，哦，原来是我通过我做手法把这孩子的那个跟那个海底的能量给他启动了，他会出现这个现象，他才开始释放这个本性，啊。从这边一个信息传出来了啊，我把这个东西看已经了解了，我们这个能够解决这个自闭症的孩子，结果。忽然就来了好几个，那个全这么五六岁孩子，六七岁都找我调脾胃，他不是奔着我给他调自闭症，他不知道，就是他就是我这个信息场已经发出去了，马上就来了，连着来好几个，结果来了以后他调得好，他又介绍，再介绍来的就是奔着调自闭症来的。那年我调的其中有一个我们那个小区，我带了一个景点小区对面的小女孩，也是在妈妈那儿，爸妈在36岁，头发就跟着，这是他用他妈的话就说，他说这孩子给我们两口子折磨的，就是水深火热里边，小女孩，长得很漂亮，可是。只漂不亮，没有亮这脸小蹦刺儿，黑黑的啊，小手指的干干的，身上的就跟小鱼鳞病啊，一摸就拿手，那小刺儿飞的。结果给孩子调了十几天以后，我来的时候跟他妈已经讲了，我说你们孩子有没有啊，在他发病的时候2-3岁之前，就是。那阵还跟人说话，也唱歌也跳舞，很美，学英语都记好多单词，非常聪明这样的。结果妈妈不承认，没有过，就没有。我说我再调一段，可能还要出现，亲你啊，搂着你，抱着你或者蹭你，会出现。妈妈着急知识分子，她就不敢承认。其实她也有她老公也有。都可以，他就说没有。我说没有也不要紧，如果出现了，你别把孩子给他推开，别骂他就行。结果把这事就放了，直到那一天，我给孩子调着调着，我就揉着，我就看着那小女孩的俩眼睛开始湿润，队友那个眼里水汪汪的出来了。完事看我那眼神，就那迷离眼就出来了，就是你那个雌性看雄性就是。花木兰上面，雌兔眼迷离，啊，那种迷离眼出来，雄兔脚不错，哎，就慢慢把手拉过去，他就开始亲我，咬，哎，这是他妈妈，其实他早就看见这孩子有这现象了，在家里已经有，
他一看到这儿还他咬我的手了，他哎呦，他说不大夫，你看孩子这几天怎么回事，出现个怪现象啊。我说什么现象啊？就在沙发对面走，他天天抱着我们亲亲，我满脸口水，烦死人了啊！他烦，我把孩子扔一边去，这一边烦，亲爸爸，爸爸也嫌他烦。那爸爸被折磨的这白头发，我给他按摩去了，扶在那儿就睡觉，一点精力都没了。结果这孩子就眼瞅着他妈啊，那个嘴还在干。可是我跟他妈就讲，我说你来的时候我跟你讲，出现了这种情况是他自己先开发，你不承认。我说孩子得病之前肯定有，他把孩子的承认。我说你有，我没有过，我从来没有过。我说我不管你有过没有过，你认可这个东西是老天给的本性，你承认不承认，我不断追问你。其实他也有。我说你孩子现在就等着你认可他这个行为是老天给的，是纯真的，没有，这孩子没有毛病。你接受了他，他很快就跟你沟通；不接受他，他给你发脾气。那孩子脾气可大了，说扔扔，到了那屋里书都不扔了，说撕就撕。啊，脾气可大，头发立立的，就跟小钢丝似的。这调了几天以后，他妈就跟讲：“哎，我们孩子头发顺了，走路也不爱摔跤了。这个筋不足，我说筋足筋自柔，这个柔不是软。如果筋不足的人，一个筋是硬，一个筋是软，这孩子走路走走扶梯子断，啊，很软骨很硬，他没有力量去束缚，啊，约束。然后呢，走路也有劲了，头发也有用了，皮肤也开始啊光滑了。”慢慢的，能量强了，他就想着释放了，啊。结果妈妈后来啊，从心里边说了一顿，真的从心里边认可了。我说你也有，自己不好意思说，其实自己认可了，其实偷偷的也，抿着嘴也出来了。这默认以后，我说孩子就等着你抱着亲你。我说你心里承认了以后，你就想着让孩子提亲，你想不想孩子？想好。想好赶紧让孩子去抱，让他亲个够，呵呵，就是让他亲个够。结果孩子扑过去就亲了，喊妈了，也非常的感人，流泪，我的也会跟着哭。折磨了那么多年，你看，第一，我们还要把他身体的能量启动，强大的能量，才他能有能量，火山喷发。小宇宙才能爆发，没有了能量它爆发不了。你给他引导什么？所以说心理学的好多去搞心理，一定要把身体还要放，只挑心理，对吧？你有什么伤害，跟谁吵架，这事下放不下，给你怎么化解吧？劝啊劝导，说半天啊，天天给你捅这个大窟窿，捅不了，他就释放不了，自身化解不了，它也是一种能量，被冤枉的，被在外边被人打架生气啊什么的，这些个它也是一种能量，虽然是无形，也靠我们这些个我们身体这个能量能化解，它自己化解。没那能量，我在外边吵顿架回来，人有能量，刚刚说了该吃吃，扔一边的，是吧？它有能量化解，没事。没能量的人到家老那憋那气，想爆发没劲儿，不想爆发老憋着，最后。去医院住院，要不啊，抑郁症、自闭症，先要有本身有这个本性。要不我说你修佛也好，成道也好，你卡拉 OK 玩嗨去也好，你跟人动拳拳动也好，你没有这个能量，什么也甭提，啊，什么也做不到。啊，这个小女孩这是很漂亮，啊，还有一个小男孩是那个。山东的也是，妈妈来了也是这种情况。问他一个事，妈妈倒承认，真的是两岁以后，我说前边妈妈是老师，我说写字啊什么的教他好多，数学题都教他的，三岁之前，都两岁多，长得特别好看，小孩真的特别可爱。我来了我都特别想着抱着，就是不说话，嗷嗷的嚷，妈说他一嚷。
然后就想着从楼上给他扔下去。都把妈妈折磨这样，那么可爱的孩子，啊，虎毒不食子，他都把妈妈折磨那样，实际是他妈妈心里的问题。他那个心里老压着这个孩子。结果问他，他说有。他说我们家邻居那孩子弄小鸡鸡蹭着胳膊，他抱着他，完事亲他。按照那个邻居那女的跟人家结婚去，对，邻居老太太喜欢他呀，长得很好看。然后那个邻居说：“他妈这小孩发坏，他妈的学小流氓的。”结果他找他妈去了，就听着他妈就训他，妈妈也训他呀：“你不准这样了，你这什么这是行为不好。”妈，其实那么点孩子他会耍流氓，他知道是男女关系吗？他只是本性的那种异性的那种吸引，他愿意找母性的。你看我们那小狗儿，那小狗他就愿意跟着小公狗，哪还愿意找女人去蹭去？他有那个雌性的那个气息，是不是、啊？那小母狗还愿意找小狗，你们观察没观察？他专门找女人让人蹭一下腿儿，人也是动物。那个小男孩也是，我给他妈讲的，他妈他说这几年就在修佛，其实修佛在一直在压制着自己。后来我就问他，我说这孩子是谁的？他说我的。我说是你生的吗？是。我说他是你的身上的肉吗？他说是。我说那他跟你心事有异。我说你不认可你孩子的这种天性，我小孩一点毛病没有，不是孩子肮脏，是我们大人肮脏，我们大人这种肮脏的心理啊，强加给孩子，给孩子污染。这妈妈，好，我给他讲了这话，呼呼打个冷战，一身汗，哎呦，多后怕呀、啊！他说我修了好几年，我也没突破这个。他说这一句话，我浑身冷，就开始哭。到那儿还以后，这孩子给他揉了几天，也开始抱着亲友，他姐啊。你看，又得支持孩子。所以说，这种孩子，好多妈妈改变不了，不认可的，特别顽固的，我们没法给。妈妈的心结没打开，搞不了。有的是父亲压着你，父亲骂着孩子。我就说那个子宫那门一位的那个公务，那个后来上我这儿拜师的，我讲这个的时候，他说师傅，我们家那个谁，他家小丫头是大的，也是沈阳的，现在在家里。他说我们家小孩就是天天这么架着，完事肚子疼，流眼泪，都脸红红，没有美。可是他能量强，他爸爸就骂他，他爸爸春节前我那小班儿到江南图过来给他，顽固啊，爸就骂，流氓，滚，就老骂他。可是他爸人家能量强，你让我滚就滚，我关门别进来啊，自己美去。他说我女儿一关门说别进来，就知道自己在里边幸福去了。那孩子没事没自闭。在广州的这个小孩也是，广州我们上课的时候，一个小那有一个带小男孩，男孩就是那个风湿啊，发烧，他是从广西，他妈妈都放弃了，要破产了，家里都已经治的不行了。七岁了才刚走，我抱着，还推着小轮椅，埋怨脸，天天吃点东西就吐，头疼，到下午就不行，发烧。大姨，他那个大姨就催着他妈，就带着孩子，妈说不去了，怕孩子到了广州回不去了，死的吧。结果在那客房，我就在他这小心机这给他，我就以为这小姑娘长得可好了，大眼扑扑的。我还不好，有个男孩女孩问男，我说那行，完事可好多人给他脱了，还摸一下机器照片，赶紧揉揉。第二天他妈说，哎呦，一点那个吐的印象也没了，也没发烧，吃了好多东西也没吐
啊，在大厅里偷摸的跑着玩，我妈妈感动的跑在上边哭了一辈子，啊，这小孩有救了，现在恢复的挺好，我就让他天天就给他揉着小鸡鸡周围就行，啊，小睾丸，很简单，就这个肾，啊，阴囊这儿就是储存含气，这含量，小孩就在这儿。你们摸的多了就知道什么正常不正常了，啊，结果这是这广州那个小小弟，另一个是小女孩，那小女孩是自闭症，妈妈在也在我讲课在跟我讲了段，后来我讲的这一块啊就哭了，哭了晚上把孩子带了，啊，爸爸带了，结果这孩子我都没看清这孩子长什么样，那个大厅的灯光也暗。我刚坐在那沙发上，从外边吃完饭回来，在大厅里等着。刚坐在沙发上，他妈抱着孩子上我跟前起，哇，这就哭，连脑袋抓着这就跑。啊，我说其实让他走吧，我说你带他玩去，完事让他爸爸跟着我进去。我讲了一堂课，说实在的，我不想说话，一点儿都不想说话的气就亏的厉害。昨天要不你们把我折腾那样，我早晨起了。我去溜达去，我一直晕晕乎乎的，一天讲话，就是说日过千里，其气必虚，说话就特别好奇。结果爸爸跟我到我那屋里，我就一直，弄了杯水，我也两颗眼睛抽了，就听着他跟我讲，讲着孩子，我就待会儿问，待会儿问，我就问他，我说孩子从几岁？啊，从三岁。我说什么症状，可能是我们两口子吵架吓得他吧，我说这是一个原因，不重要，我拿一只鸡摔着小孩吓得哭了，我说这是一个小的原因，还有什么原因，我就跟你讲，我说小孩你经常为什么骂我，我没骂他，我说你肯定骂，为什么原因骂，后来这有个动作老什么，我说你最痛苦的那一个什么事情是什么，你对这孩子有什么看法，他说他没事，他撞床铺去，撞得满脸通红出大汗，他每天在那儿就跟这女孩正吃苦撞床铺啊，逮着桌角在那儿撞啊，也把腿架起来，要不骑着个枕头啊什么的，就在那儿陶醉。我说你小时候有没有？哎呦，我说谁骂你？没人管我。我说你那个感觉舒服吗？到多少？说我到十五六岁，有的其实到了二十几岁了还有。结了婚，他还想着老婆跟媳妇在一块儿，还想着自己呢，还要在自己摸呢，啊。结果跟他爸爸讲，我说你那阵儿你觉得快乐，你为什么不让女儿？女儿想来什么？顺其自己的心啊。这个小伙子特别厚道，在广州机场的是一个后勤人员，在那儿跟他问了他几句，后来知道，我说不是你女儿心里边想来，是你把你女儿看成了是一个小女流氓啊。是你呢，他这么点孩子有什么想法没有，后来这小伙子也在这哭哭啼啼哭完了啊，人家我说你女儿这些个行为如果要没有长大了不找男人你痛苦不痛，他没把性开发起来，长大了性取向扭转，你痛苦不痛苦，跟你一辈子。结果爸爸哭了一大鼻子回去了。第三天我回北京了，妈妈在群里也发了给我打电话，说我们孩子在群里说的可精彩了。我们孩子晚上他爸睡觉，他居然拿了个蚊香给他爸说：“爸爸咬。”说两口子那两鼻子白哭，真的发自内心认识到了。那个没给他摸，回去我让他妈妈，我说你给他揉揉，让他那个性能量还行。可是他那连抓连挠那种脾气那么大，他能量很强。
还有一个山东的一个小孩也是，他把小黄条包热热的，一天都低着头，我妈说就不说话，啊，送的也是送的那种特殊的那个幼儿园，就是自闭症学校，人家小幼儿园小朋友，自闭症那些个孩子有的特别顽皮，抓呀打呀什么的，什么样的都有，一拿他东西，他吓得在旁边就哭，自己掉眼泪也不敢跟人家要，啊，那东西经常被小伙伴抢。他妈就带我这儿调，调了一个多疗程，小头发开始变黑了，也有劲儿，说发脾气也发了。最后他妈妈上来说：“他说吴老师，我们家孩子现在有个暴力倾向。”我说怎么了？啊，他看见人想着就过去就打人，他有能量，人家原先拿的东西哭，他现在不是人家拿他东西，抢别的东西。哎，慢慢这人家哎，小嘴可会说了，去了跟我，哎，一点点的，哎，一拎走，那明天我还过来，哎，沟通特别好，后来学习也挺好的。可以说从这方面看，我说我认可心理学啊，我说心理的调神的是高层次的，可是呢，一定要身心双修，我们既调身体，又要调心理。归上一之神之心，我们天天关心这人头皮囊，这儿疼不疼，那儿不疼，这儿长东西，没人关心他的心理。所以我们跟你能量健康法呢，不单单的就是一个做手法，啊，一定要从自然现象里，我们自然生活里，啊，去寻找一些个，啊，大自然的答案，去找一些个真理，真理都在自然，啊，你说现在的科学多高，高端是人为的，不是自然。从我们的现实生活里去寻找、去摸索、去探讨，这才是真的自然大道。我们休息几分钟，休息几分钟呢？爽了就把这个后边这一块我们做了。啊，下午就不再讲什么了，练功了，好不好？好。学员们要求我再把那个我们的这个力的动作，啊，再跟大家带着一块练。我说再练一下呢，刚才又有人提出了这个禁欲和节欲。嗯。现在我们从2000年前后，有好多专家教授发表的这些个论文，我也看了不少。说这个小孩啊，说精满自溢，啊，我那个99年、2000年那时候，我也揭露不少，连着揭露不少的这个事。就说一有个什么信息场出来，就发现一批出来就是这些个客人，你们发现没有？小关于这个小孩手艺，刚才谁提到了说，讲的这个说没有不行，有味。多了不行，还有的人把这个性生活定的啊，说，什么年龄段，每年什么季节啊，要有多少次，多少次，这是个死的，啊，为了写书而写。我们现实生活中不是这么死刻板的东西，那人都得了肾炎了，要死了，你让他每一个月、俩月一次都不行，可是人家就是个大松柏树啊，每天都有都行。能够给他定数，所以说呢，我们道家最讲究的是讲做的是最大观、最近人情的，啊，他最合乎自然的。他讲的就是，既不让你禁欲，又不让你节欲，啊，他这样让你，不让禁欲，不让你纵欲，让你节欲、节制，有节奏，啊，有制约，啊，要约束。这个节奏不是说人为刻意的把它定的是啊这个月几次，这个季节要每个月几次，每个星期几次，不是，是根据自己身体这个小自然的节奏，啊，就是说量力而为，自己供着自己这个小身子去做的。你说做完了第二天，我精力还很充沛，非常很舒服，身心愉悦，啊，恢
恢复的非常好，我们说咱这个血液恢复的特别快啊就可以。如果要说做完了一个礼拜缓不过劲儿来，那就截肢了。所以说精满自溢，这个精满自溢不是人们想的，又没有不习惯。那我记得那个论文哈，专家写的说小孩手淫对人没害，我调了好多，也因为做手淫做的抑郁症，也都不想活着的。我前上个月我还碰了一个妈妈给我咨询的孩子这种状况，他自己不能自己，甚至在那就留了，把身体伤在这儿，说精满自溢，那个溢不是我们睡睡觉就流了，走道就太满了，不是，这是控制不住的。那个溢呢是阳溢的溢，我们精力充沛啊，很饱满了，洋溢出来的一种形式啊，我们这是热情洋溢是吧，神采奕奕是吧，我们从内从底下啊，一种气的形式，一种无形的东西啊，展现那种形式出来，这叫溢，就像那个烧开了的锅啊，从上边把锅盖都顶起来的热气啊，生成蒸汽出来了，这就叫溢，烧铺着锅了，我们在家里做粥，烧上呼呼铺出来，从上边出来的才叫溢，啊，所有以精的形式出现的都叫漏，都叫丢精、漏精、泄精、失精，人为的那也叫泄，人为的泄啊，开闸放水泄洪，是吧？所以说我那年我出去做足底的一小伙子给我做了足底。我聊这事儿啊，精满自溢没有不行。我说你听谁的歪理邪说的？人们没有把这个字弄反，说那个另一个意呢，古意呢是从上方往里加东西，另一个意是看每一个三代水是啊很兴奋，底下是器皿啊，从器皿里蒸出来的东西。我们每天精力非常充沛，一天不知道累是吧？啊，这是叫意洋溢出来的一种形式。不是说这人啊，天天我有些人我没有不行了，这有的是阳亢啊，不能收拢自己的欲火啊，浑身不能克制自己的时候啊，自己天天要有，那都不叫精满自溢，也叫遇水如火。把自己的遇水全化成了火，精水化成了火，烧干了拉倒，把这锅耗干了拉倒。所以说这个我们这个生活里给客人调理的时候，千万要让他把性生活节制住，别把自己的这个锅最后都漏干。说你这儿水泉啊深一点，他天天漏是吧，丢精漏精泄精。所以说我们生活了好多时候蒸桑拿也是人为的在泄精，吃冷饮也是在耗我们的阳气，也在耗我们的精力，压制的这个生精的功能。熬夜暗耗精气，是吧？每天不知道休息，就是工作狂，不让自己休息，不让晚上睡觉，睡觉的时候是在生精化气的。这都叫耗精，出虚汗，对吧？这也叫漏精。晚上睡着了出虚汗，这叫丢精。我说那湿狗不行了，我那阳气够不住了，叫不醒了，哗哗出的，一会儿湿了，这才醒的，熬住了，跟尿了床似的，啊，尿床，遗尿，啊，腹泻，天天，这都叫漏精。他没有化成精气呢，他不给漏，啊，大便很方便，没有化成精，这都叫漏精。鼻液，我们这鼻炎的老流鼻液，是那流的脑液，也叫漏精啊，也叫鼻漏。最后这些个精从各个渠道都漏了啊，所以说那个鼻炎严重的人就会头疼脑儿空，是吧？空的都不行啊，记忆力减退。我第一次大课有一个是那个女的是。
那个大连的，我记得一个女的，她听完了我大课，后来我前面是那个李先生老师讲那个杜马针灸，最后她拜了那个台湾的老师为师了，上我这儿也过来。他是一个，好像是一个公安的一个公安口的一个干部，他就说了，他说我们两口子就生活在深渊里。后来我去沈阳上课，他又跟着沈阳，到沈阳那儿分享，我们可能你们看在我们这个跟地这个网上也分享的那个视频里边有他，就他这个孩子。他带着他到处去看他这个鼻炎，到了第一次我大课学完了以后，他分享就到了沈阳，我就上课，他跟着我去到那儿分享，又去了，前边又是听了谁的什么课，又听我的课，带着儿子去，他分享他说我第一次大课90个人，我都上不去前儿。结果他说我就稀里糊涂按老师做，他说我成了我们那儿小神仙了，这活胡子，他既然什么糖尿病的血压高的心脏病的切了不少，哎，个个都有神奇效果出来了，他又跑到沈阳又听我二次听课，带儿子去的，到儿子去的我在那个老师的后边，李天亮老师的后边，结果李天老师课好像孩子也在前，我去了我还去看了一眼，那最后一下午去了，孩子在第一桌坐了，整个的前面全是一堆啊，擦鼻啊，鼻液。到了第二天，我上课，就像咱昨天似的，前第一天上课的，领着下午做手法，第一个把这孩子弄上去做。做完了以后，第二天再上课，第三天再上课，孩子一张嘴都没了。就是这个孩子最后这个鼻液漏的就是什么呀？就失去记忆了，不能再学习。学习了，都已经开始退学了，把这个鼻液给堵住，这是漏经。所以说现在的人，由于吃了寒凉，我们这个大小肠这个寒凉造成的过敏，体质过敏，出那个荨麻疹，鼻子过敏，还是这个寒。你看这底下有寒湿，非得把它去了，才是从根本上解决。就是说当时吧，不管用什么方法给他解决这个鼻子不塞了不通了，这都是就是一个症，体质不改变，这些个症状还会有，实际上要体质改变，把身体里边产生一个健康的美通畅的，就是说这由内往外的美，我们体型也美了，最后你身体的气色也好，所以说美只是从内发自内心的美才对，心里美。如果这个鼻液止不住，这个漏经，最后好多人都成了脑痴呆，要不想老年痴呆，最后把寒凉记了，我们天天把我们这个大炉灶给它捅得透亮，我们的鼻子通气，身体主管道通了，其他都通了，通畅才产生我们体型也美，心里边心灵也美，我们的脸色也美。就是一个健康，比如说健康，我们康是通畅，我们健就要有能量，能量也足了，也通畅了，才产生的健康才是美的，心里也是美的，看着什么不再较劲。就是说这个，精满自溢，大家记住了，千万别再被这个误导的，随便爱怎么哼就。不能随便去再做去漏去自己卸，人为的都叫卸。可是我们人体有这种老天给的这种本能的东西，有这种欲望，要满足自己的欲望，没有也不让，是吧？没有也叫我通畅，一把你本性都压制住，没有老公的赶紧拍照，没媳妇赶紧找他去。但这个刚才学员，我们还这点时间呢，一会儿11:30，那个开始发证书，我们下午再把这个手法，后边这块手法跟着大家一下。我留下这点时间呢，我们学员刚才提出了，想着让我们把这个发力的这个动作，我们怎么去练，
跟大家再重复的讲一次。昨天我讲的不是太细致，晚上有几个朋友估计提起这个事儿来吃了个小段，有的人就反应，我们看到了这东西。我还是说，老祖先，我们老百姓啊，一些个俗语，我说它就是经典，就是真言，就是武功秘。人们都把这些个忽略，去追求一些个书本，所以说真的是真传一句话，假传万卷书。大道至简，把这个东西整理的越简单越好。真正的做到这个脚踏实地，把心放下来，你才能有那个向上，跃起的这个能量。说你触的越低，你反弹回来的劲儿会越大。所以说呢，我们带着大家呢，把这个劲儿怎么去用啊，怎么去做啊，把这个力用好了以后呢，我们身体每天在练着功的状态下给人去按摩去做事啊，我们一心一动，我说太极就在我们生活，生活处处都是太极。所以说呢，我们带着大家呢，把这个我们形体怎么去找回我们本真的那个劲儿，带着大家一块儿把它再找找找找，你们回去练。我希望大家呢，在我带的这一段时间把它找到，都找到啊。有个别的找不到呢，你们和一些友们互相再多交流啊。我们大家一起站起来，站起来把椅子都撤了啊。就是两回事儿啊，你们也没有我学过什么什么站桩的什么，把那个都给我扔掉。什么都不去想，只是想我们的把先把心谁放下来啊。我说我们从开始有欲望了，走路什么的都是开始奔着前面去走啊，把心悬起来走，悬了这么多年的这个心，想着一时放下去不是这么简单啊。所以说我们老祖先，我们父母教我们做人，就像你脚踏实地啊，真是每一步一个脚印的走路。我们站在这儿也可以去走路，做那个走路的姿势，把劲儿一个脚发到了这脚呢劲儿过来过来，就是这么走路来回走你们走路怎么走就怎么走。我说回到那个婴儿的那种状态两个膝盖把劲儿送在脚地下去了才行都是放松的。你甭绷着筋在那儿这么的跟那个木偶就是很自然的就是这种踏步的姿势，只是把心要放下，心里边没放下的，老想着别的事儿的说了多少谎言，做了多少亏心事的，你现在都把它丢掉吧，已经过去的事了所以说，我为什么说德高功高，你外德修好了，内德有了你才能放下心来，放不下来你做不好我们既要知道怎么去做一个正人，只要做一个正身。为什么我说你身邪心不邪我身在邪，我这心是正的。他这个我说这个金箍棒是定的正的，这个海底这儿老是正的，没有偏别弄我身多正，我心邪着呢，还在外边追着好多的事情呢，还提心吊胆，我还想着怎么去琢磨人家呢。这个你也做不出来，要做到人外德内德都要修好。有了这个德，我们才能沉下心来，他把它沉下来每天我们走路做事都要去做这个先要把心沉下来去做事。就是老百姓讲的说，你放心大胆地去做事，放心要把心放下来放下来以后你才胆大妄为，你才能有那个充足的力量。你心放不下去，底下没有力量，你没有个胆大，老是提心吊胆把心提着就没有那个力量发出来。每天我们就这么去做，很简单。其实这就是装。我弄的那个，我心灵顶劲，含胸八背收腹裹臀，最后练的人全这么走路了。有没有我们这边打一辈子太极拳，打着别的拳，最后全空肩锁背，屁股也没有了。我说太极就是自然，我们人生本身生理曲度就是，翘着腿收腹挺胸叠肚收腹翘臀，是吧？不是追的行，别不低估了我们祖先的智慧我
们这是那他讲的这个对吗？对，不是追的心，是追的那种神的东西，啊，让你含胸拔背，不是说把胸含下来啊，把背使劲拔，虚灵顶劲的让那种线顶着，这成什么了？啊，但是收复果屯全这样收着，最后就那么走。就是很自然，你是个什么样的生理曲度，就是什么生理曲度，啊，只是让你心含起来，让你把心藏起来放下去，这是很行，啊，别老外张扬释放，把心放下含起来，啊，别老往外跑，这叫含心含胸，啊，把这胸含起来，啊，是一种你越收它会越膨胀，啊，它越不往收。这个不用讲太多了，讲多了你们又跟着那个东西就走了。我说书本上讲的东西是对的，可是呢，我们不要去追那个复杂了，那是为了写书，为了给你讲的更清晰。绕了一个大弯儿，其实就那么点东西，啊，只是把你的心放下来，把劲儿全放在这儿，我们放松，这腿都是放松，很自然，啊，很自然的走。如果这样还定不住，你出不来那个劲儿。放弃是这儿在转，可是打拳的时候，好多人就把这个膝盖了，一打拳就往这儿拧。我说这个桌子这儿就像这儿一样，你这个脚没动啊，脚底下没有变化，你只是拧的这儿，把这个桌子腿就拧断了。啊，我们正常走路，谁拧着膝盖走啊？没有拧着膝盖走的吧？你都抬起来看，啪，把膝盖都定的，到了脚下了，根本膝盖就没使劲，啪下去了。啊，谁要拧着膝盖，迈到这儿了，把膝盖拧到这儿，你是不是把脚尖拧过去才能走？啊，你把膝盖拧过去，脚尖没过去管用吗？最后把这个，背的那个血全骨髓全给你错位了。啊，就是走的路是，你就是很自然的，我们怎么越自然越好。只要把它降下来就行，最主要的是这个，啊，把心降下来，啊，就跟那个吕祖那个白子哥用的说，那个养气望眼手，降心为无为，做到把心降下来，做到那种无为，啊，没有想，不有想法，你老想那心还是想，没有想，回到我们那种天真，跟我这种自然，你很快就练出来。是吧？很自然的。回头我说小孩走路就是什么都没想着，就这么走，很舒服。你看这脚一踏一跃，咵咵咵，这都是放松，慢慢就练出来。很其实很简单的东西。你把这个找到了以后，把这儿一直定住了，你再随便你再打什么拳击都行，不管你哪门哪派，都可以打。都能练出一个一定的功力的，那个功力最后练的就是这样，啊，为什么我们说那个武术大家练的最后练的嘛，定力，啊，就是在那个什么，说那个泰山崩以后，迷路洗一拳对他没有关系，那个定力定住了，他很自然，那没有定力这儿前后边一有动静，噔悬起来，心跳起来，这悬起来，你就没那个功力了。人家一直得，不管人怎么来的，我就夸，就是无招胜有招，啊，没有招数人家，你不管你怎么来的，我这心是定的，你自然就不怕外界。好多真的出去打人什么的，不是你打的，是他自己打自己。你这样一去，他这悬了，这自己僵硬了，他血都僵硬了。啊，血都停了，你那么一吓他，他没有定，他根本没放松，一上那儿一去，他啪他就紧了，他自己就跑了，知道吗？所以说那个柔软的人，那人都是柔软的，你对他没办法，你打我了吗？我装怂，我就没很柔软，你对我有什么办法？你骂我，你说我不跟你抗拒，我扭头走了，他没办法。其实这些个理都要通，我曾经教过一个。我对病人，他好几次坐地铁，被人撞一下，他从一头骂人家，这个恨不得揍他。我教他一个招儿，我说，你再碰这个，你就让他骂个够，
结果那天还真的是说，哦，那样说你招真损。我说怎么了？我说我又碰个小伙子，他撞啊我。我说刚跟他发脾气，他这其实什么啊，骂他，哎，他就突然想起我教他的，我说再骂一句，啊，那得还骂他，吵着他乐着，你再骂我一句，还骂他，最后再骂一句我看看，那还骂他，哎呀，那最后那男的吓得崩溃了，揍了，他柔软的以柔克刚。我们在这个是练这个劲儿，我说千万按摩的时候别用劲儿，啊，所以生活里边都是太极。刚才谁给我讲那个儿子说逆反的时候，你也是说你拉着他跟你较劲，你顺着他，你摸着他，顺着他走，你走，你给他推，他就转好了，也是太极。所以说，不是只学的这个拳术，打这个套路的拳术，啊，我们从生活里边。每一点一滴都是太极，不信你们去做啊！就是我说了，我们拿那么早晨我洗毛巾呢，提那毛巾拿过来以后，我不是较劲的在这儿做，他把心沉下来，哗哗洗，很轻松。你看这哪动呢？一阳啊，哪动了？还是这样的动。搓衣板拿过来搓的时候，你看，要胳膊动看，多累呀，一会儿胳膊。揉面、洗碗、拿个碗，很放松，其实都在那儿，啊，这才叫抱怨手艺，啊，独立瘦身。我们只是在那书本上，哎，独立瘦身、抱怨手艺，有的人独立瘦身把他讲的要非研究，这叫独立瘦身，不是，独立瘦身不是肢体，是我们老祖先讲的，把我们的精气神合一，定的这个性海，这才叫独立瘦身。就这点东西啊，你们回去好好的练，啊，真的要把它练好。练好了以后，我可以说，一般的，那人是脾气特别硬，别看他多壮多胖，啊，他越跟你较劲，你柔软的碰他就走。就是你都放松了以后，我说没说和大地吸成一体的时候，你就是个大地球。说你是小的，你放大了以后就是大地，你跟大球、大地是一体的，那谁能够动了大地，都能练出来。最后你们就是随便，你哪个动作，我说随便动作啊，都能做出来。在做我们手的时候，我没说过，动手的时候一定动脚，不是让你动脚，是想脚。啊，我们每一抬手拿东西，先把劲儿放在脚，哗，通常反过来那个劲儿才是。合住了，从这儿转，啊，膝盖都不许动，老转，啊，那膝盖不动可是不让僵硬，食指抓地也不是让你抓地，是像烂泥一样和大地成了一体，你已经成了一滩烂泥，怕，啊，和大地吸在一体，食指抓地的时候都是往进，啊，这个劲儿送进去，就是把它沉下去，你都是放松的。你说我们天天这么好舒服吗？嗯，是不是身体特舒服呀？就跟小孩一样，没事玩呢。说到了老头儿，老人也跟小孩，老小孩在这儿，就是老人在这儿啊，弱不禁风的那儿也是，啊，我们回到那种本我，啊，有那老人还在一天在较劲的为儿女在操心的，他也放不下去，啊。真的那些个武术大家，你看老爷子在街上都踢了他了，你碰上他你就跑，啊。你看着他鞋都不来踢的，就踢了他拉拉那么走路，可是人家就跟，你看着没事儿，你要懂得你才知道他那个劲儿在下面，不懂就，你们练练你就知道，你上公园再看打台拳，你就看到哎这个人放下没放下，那个人劲儿在哪儿，啊，练好了以后谁给你按摩？昨天他们躺着我按摩，哪儿没紧，你都能感受到他从哪儿发出来的那个力，那种僵硬的力。后背紧着你也能感觉到啊，他脖子紧着你也能感觉到，他是腰紧着你也能感觉到，啊。昨天有几个学员给我按摩的，他哪儿紧我都知道，啊，他哪儿放松的，哎，你怎么知道呀？知道，因为你放松了，你和他成了一体了，你和他链接了，啊，你放松了以后，你特别的，
你整个的场都是你。我这么讲，你们觉得可能是啊，太悬了吧？不要紧，你练一段你就知道，啊，练一段你手一出，你就感觉到周围的这空气都跟着你在动。其实我们空气里边，你看着有像在水里一样，你们可以去水里找一个这么深的水池子啊，游泳池温水下去去感觉那个东西，完事你在空气里边再去感觉。你看着没劲儿，是不是？你身体放松了，这个东西就一直到末梢，然后很软的东西，啪碰它就掉。你是跟他弄得太紧，没跟他定紧，人家正着盯了，你是偏着他走的。所以说我们按摩的时候，那人僵硬的，哦，我这么着推不动，也这么推，反正让你动起来，这才把人牵起来，牵动四两多千斤。你拿四两，说是四两的劲儿，你弄不了一千斤。是把那个他牵动的走，最后你们练了会感到，第二天有一个老爷子拿个卫生纸兜着人家的胳膊，就这么兜着，啊，兜着他就牵着那个外国的大胖子就跑，我原来看的深，啊，后来我能够慢慢的找到，哎，真是你能够说轻轻的一动他，就牵着他，你这个劲儿甩下来，啪，你能够借着这空间的力，你和空间成一体的时候，一牵他就能走。你不是劲，你这轻轻那么一拉的，你看吧，我没有想到这儿，这叫无为，没想到这儿，你看没想到这儿，我是这边有个东西在推它呢。你不是跟我合作吗？就是这个力，你很放松，你想让它走的时候，你让轻轻一碰它，它走，他就觉得那个力拥着它，不可抗拒的那个东西。所以说把他掌握了，这个精髓的东西掌握了，你们按摩还费劲吗？不费了，一点不费劲，一天你坐十个小时也就是在那儿耗着你的精，耗着你的精力的时间小。我们都说大自然每天都一体的，你还有病气吗？能有病气吗？你每天都通的，你脸色是不是越来越亮啊？都通透的，从里往外通，天天放松走路啊，干什么都放松啊，去吃饭拿个东西啊，端杯水拿它的时候，你信任我们神链接好了，很舒服啊，不是我过去的胳膊，这是胳膊的劲儿，还要把它合住，啊，把这个要做好，我们没事练练啊，你不管用什么动作去练，一定把劲儿你走路。其实你们看他的走路，是不是练过太极拳的？看这是不是太极拳的一个招数？我把它放大，放大，抬高，是不是太极拳的云手？是不是啊？太极拳就一招，其实走路就是太极。你说我在公园，我打趟太极拳去，就那段时间练。我们天天，我从这儿到厨房，到厕所，我去上班，去干什么？赶公交车，我走路的时候，我都是这么的走。你都在练，啊？你说你这么练，你是不是跟那公园里每天只在那儿练俩小时的？他就得练。我们每天都得练，很快就追上。比如说，你练了一年，比我二十年的还厉害呢，肯定的。啊，你一年你算下来，你一天多少小时？他二十年，他一天就那俩小时，还有多少小时？啊，都领会得了了吗？都放松，就是啥呀？所以说，昨天我按摩的时候说，把身搭在身上，就像什么呀？你找到了你的父母了。其实我们这儿还也是我们的父母。啊，我们的生理器官就是我们的身体的真父母。你找到了你那个和那个父母啊，拿着客人当父母，啊，你放在这儿，我就说你撒娇的一个状态在这儿。你找到父母那种安全，你多放心呢，放心了你就撒娇的那种感觉。你老惦记着我给他揉完了，给他多少钱？这病好得了好不了？我是给他治病的。内心没放，
只管放下，你就相信我们这根底有那种神奇，我们自身都有神奇。啊，你只要放心去做就行，在这儿，每天放松的去做就够了。把手放在那儿也是，放下后，别想着这儿在动，我想着我身体，慢慢的。练吧，好好的练着点吧，真的练一会儿，你会觉得身体那种通畅性很舒服。膝盖别跟着拧动，哦，别在这儿跳舞，也不是屁股在扭啊，有的是屁股在扭，是这个根，我们把这儿当成一个圆根啊，树根，好，这儿。这里抓住了啊，不在这点儿上，把我们人看成一棵大树，这个树根儿是它这个我们做的。为什么我说一柱啊？我们做的中轴脊柱，这个柱在转动啊。你要是把人看成一个圆规的话，两个圆规腿扎下去了啊，扎地了，吸住了，我们沉一下，把它吸住了。我们圆规是不是在这儿拧啊？嗯，哎，我们。把这块领的下边，我们在这儿拧，就是这儿在转，就是那个大地球仪，这两个就是地球架，地球仪那个架，我们的地球仪这儿这个轴，有的那地球仪看歪了，一样还是这儿转。我们做按摩的，都放松，腰都放松，这就叫晃屁股。你那最后用的，我在骑着这个地方转，这样再转。是。我说斜了，我说身斜，心不斜。曲中求直，我们身体斜了，可是中轴这儿没斜。别动膀子啊，是这儿动，我膀子把它弄住，先控制住了。把这劲儿找住了，我们这么去搬东西也是这儿拉下来，啊，从这斜的搬东西也把它定住，啊，我搬了，啊，拿来，来，搬东西把劲儿都放上，才能搬，啊，我们家有的回去拿着的，这儿搬过来，啊，劲儿放上，搬过来。你就不会这样，这就叫身心合一。你没有合住了，就完没目标了啊。所以说，你把这个练好了以后，你做什么动作，你不会再有腰。就是他这个大胖子，我想着把他挪过去啊，把劲儿放过来，我想挪。啊，根本就使劲儿。哎，我胳膊都是软的，根本就没使劲儿，啊，就跟他划了个球似的，你要想着动他，我想让他动他，你别动，他控制不住，享受的。哎，我们按摩的时候，你随便，很舒服了就，一点不累了。亮会儿吧，啊，亮会儿这个谁快到了这个？就是人的后边尾骨这一块，我们包容了别的。为什么说呢？我们虽然做的底，你回去以后呢，我们原先学的所有的什么经络按摩呀，在那病机找病机点啊什么的，我们都可以去做。我们既调了根，调了本，又调了标，啊，比方说上午我讲的什么心肺有邪这些个地方，我们都可以做。拿回去不要死板的，非得我就在这儿去做，所以啊，上下呼应。有肩周炎，我们也要动动它啊，具体的部位，把它的气血能量啊，就是说引导过来啊。七十种手扶着它就管用啊，或者让它去动就管用。就是这举这么例子啊，这腿上力也是一样。脏腑的，我们可以用个意，把我们的力气打通它。其实。你加上一个亿，啊，
效果会更好。你不加以，我们人体本身就有这种神奇的功能啊。我上面写了，我说人体的正气足了，自然病所，邪气自然出入啊。下午这个骶骨这块呢，没有太多的理论了，我只是跟大家讲，我们骶骨这一块，它据我们的一身之力，不要把它单一的看成就是骶骨，它和我们的前面的耻骨、中筋和肛门啊，都是相呼应的啊，它们是成一体。我把人体呢看成了一个什么呀？就相当于一个我们这个根底看成一个大树的主根。我说从髂骨带脉以下，就是我们人体一体以下的这个植物啊，大树的根，骨下的这一节就是啊，人体的主根。所以说呢，我们要看成它是一个圆形的，我们从自己的意识里要去看成它。所以说不要回去啊，老师，我这个病是调肛疗好呀，是调前面好呀，后边好呀，它是一个圆啊，我们把它形象。上午我们在大家一起也在转动自己的这个根，这个转动的这个功法，我说让大家去转，你们转转会有很大的神奇出来。我前几天儿子结婚回去，我家里那几个哥们腰疼的，膝盖疼的，我就让他做，让我给他做。我说回来挺累的，你们几个人都让我做，说吧，怪累的。我说坐这跟我聊天的，我就让他们把他放下去，完事就开始转自己的，一会儿自己全出汗了，热了，起来腰腿走路都没事儿，啊，自己也可以修。所以说，咱这个根底能量健康法，不像别人讲说医不自医啊，我们不能自己治，我们自己就能调理。天天在给别人调理的时候，也调理了自己。把自己的身心都锻炼得非常的好，在给人做手法的时候，先修了己了啊！我说先利己后利人，你自己都没有强大起来，你怎么去帮助别人？所以说做手法的时候也是一样，我们只要做到以后，身体先合适了，先舒服了，找到最合适的体位，你身心都放松下来以后，再去给人做手法啊！别把手搭上就急着去动，你不动也是动。放在这儿，先让自己身心放下啊，身体放下，心里放下啊，用一种温柔的心啊，一种轻柔的手法去给人去做啊，都会做出神奇的效果。我讲课呢，没有也没有拿着讲义，我就是随口这么讲的东西。大家呢回去也不要去追着啊，我们有什么依据啊，有什么规律啊。也没有规律，你回去就是还是我希望大家回去多亲近自然，接近自然，多走进生活，生活里边全是我们最好的老师，生活的点点滴滴，你融入了自然，你就找到了根本啊！我们回去要多去上大自然里边去玩玩，把自己的身心放下，回到那种童真，多去公园里啊，大自然界里啊，说什么山清水秀的地方去玩玩，咱在这时候，我说才是真正的静心，啊！你每天我就打坐呀，我站桩呢，那阵心没静着呢。因为你想着站桩，你想着打坐，想静心的时候，你还是想了，就没有静，啊！回到大自然玩的那种状态才是最静的时候，你会出现很多的灵感。在我们走路的时候，上午教大家走路啊，回到那种自然状态，千万别忘了我教大家的，把心每天放下，脚踏实地的走路。脚踏实地的做人，一步一个脚印的走，啊。下午这个骶骨这块呢，没有什么太多的理论了，只是我跟大家讲，我们这个根是个圆的，它也具我们的一身之力、一身之能量。所以呢，骶骨大家都说是我们身体里边藏肾经最大的一块骨骼，